我们李文正议员的这个长公子李奇伟代表，那么他非常的勇敢，就要借这个钱代会的机会，那么也看到最近包括南海仲裁的种种问题，他证明了一件事情，撤废中华民国是绝对在台湾这一块土地上面的当务之急，所以他今天非常勇敢的站出来，那么我们台湾国办公室表示完全的赞同，所以今天呢在这里一起召开记者会。那接着呢我就请我们李启维代表跟大家说明一下他的想法。好，谢谢哈、哦。感谢吼，咱遮台湾国吼，咱遮的同仁吼，啊，因即届看到我的即个提案吼，啊，就主动跟我联络，啊，有要来跟我声援。其实我即届的即个提案吼，啊，非常的简单，加清楚，因为我发现着吼，其实不管是讲转型正义嘛好吼，还是各方面的一个问题，台湾存在着一个最大的问题哦，就是我们中华民国这个国号的问题。咱非常的清楚，咱若行到国际吼，这中华民国是无可能去用承认的嘛吼。所以即马民进党全面执政啊，国会也过半，所以阮真希望吼，这蔡英文蔡总统哦，会当来重视到这个问题哦，看怎样彻底的从源头解决我们台湾的一个问题，不然我们台湾走到哪里吼，伫个国际上吼，有可能咱无一个咱的主体性吼，咱无一个咱的国家，所以就有可能吼，像头我主任嘛讲到的，咱的南海这个问题吼，就会四处碰壁嘛，啊，就会四处吼受到委屈。啊，像我的提案内容，我顶内底吼，阿妈有去讲到吼，像咱中华民国的宪法，我们第四条就清楚的讲到明文的规定，对我们台湾吼的领土吼是没有主权的。啊，当然第一届的宪法征修条例吼，啊有讲到治权的这个部分，啊，不过当然没有主权就很清楚的，当然就没有治权啦吼。所以这就是非法吼，啊，中华民国这个体制吼，这个国号啊，窃据吼，窃占咱台湾吼，而且上大的一个问题吼。所以我认为吼，这一定要为源头来解决这个问题，所以中华民国这个国号一定。新的政府哦，尤其是即马民进党这个政府哦，一定爱来重视吼，啊来看要啊做一个妥善的一个处理，啊来做一个解决。啊，大概吼是我即届安尼提案的一个内容吼，的一个动机的一个想法。好，安尼感谢媒体朋友。来，对不起，我们喊一个口号叫来，李文。来，在我们请所谓虎父无犬子啊，南靖宇李启维代表。这个尊龙大人就是咱台南市的李文正议员，但是咱请议员讲话进前吼，我要先来画一下今仔日咱的主张，来转播的人，请你举一个车轮机吼，往下吼，来车轮机，咱就是要撤废中华民国吼，麻烦给伊倒头栽，来用啊，给伊倒头栽，来，所以好，我现在喊一句吼，请大家跟着我喊一句，撤废中华民国，撤废中华民国，撤废中华民国。撤废中华民国。好，安尼我请李文正吼，李文正，咱的尊龙讲两句话吼。咱是不是再来画一个啊口号？吼、哦，我想吼、哦，转型正义啦吼、哦。这个就是爱把中华民国废掉呢，才有真正转型正义，安尼对不对？对。所以咱若先来画一个口号吼、哦，转型正义，废除中华民国，安尼好不？嗯。转型正义，转型正义，废除中华民国，废除中华民国，转型正义，转型正义，废除中华民国，废除中华民国，党国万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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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，各位媒体的朋友哈，和平万岁。各位啊，咱台湾国的朋友啊，各位咱媒体的朋友哈。这个中华民国的宪法第四条吼、哦，根本就无台湾啦，无主权就无治权，所以中华民国在台湾是非法统治，对不对？所以中华民国爱废除才有真正的转型正义，对不对？我写啊。虽然讲咱有征修条文啦吼，但是征修条文啦、啊。这个自由和没有自由的地区、哦、这只不过是自权而已啦、哦、自权，所以呢没有主权就没有自权、哦、
啊，第二点呢，最近我们台南市政府啊，这个教育局有正式函文给教育部，就是讲，在咱的教科书、高中历史课本，给我们的孩子这样子教，讲这个中华民国拥有台湾的主权是开罗宣言。咱把所有的证据拢摕出来啊，拢把交予教育部啊。开罗宣言是好笑的，是伪造的，对唔对？所以啊，这个开罗会议吼。这是这个中华民国吼欺骗台湾人啊，用这个开罗会议吼、第一点就讲蒋介石吼，伊嘛讲提议尔尔啦吼，蒋介石嘛讲提议尔，罗斯福并无同意，罗斯福啊，这个伊有讲到讨论尔尔，啊，丘吉尔呢啊是反对吼，所以呢对。